不能睡了，起来干活。每天6点，媳妇该吃优家乐了。宝贝，优家乐。有做 B 超，上面写的什么流量什么减弱，吓死我了。别瞎说，没事的，没事的。我就不睡了，喝杯咖啡工作去。8点41，昨天换了个酒店，先领你们 room tour 一下。进门对着就是茶水柜，这边是挺宽敞的洗漱间，这边是大衣帽间，小零食、咖啡、茶，各种饮料都随便吃。重点是这个大窗户的风景贼漂亮，对着就是大海，还有一个大浴缸，能边泡澡边看海景。怎么样？今天这个房你们满意吗？抓紧洗漱，咱们和嫂子一块赶海去啊！这么开心呢，好可爱。看看有什么好吃的今天。你每天最期待的就是吃，各种吃。回头生下来的孩子也是吃，各种吃。吃穷你！馋丫头馋小子们，咱们先一块去早餐厅看看哦。风浪越大，我们一会儿能捡着小螃蟹吗？一会儿肯定能捡着小螃蟹，他们说还能捡着小海星呢。这些小面包又得深得媳妇儿心了。这鲜榨的果汁都挺全乎，呵，这一早上都有3文鱼吃。我猜媳妇儿一定会拿这个煎饼果子，给媳妇儿拿俩这玩意试试。你们吃过没？这个叫什么？这个班尼克蛋，就是那个老坛蟹蛋。不行，我不爱吃生鸡蛋。它这里居然有煎饼果子，还有豆腐脑，是不是？看里面这个酱挺正宗，里面这油条脆脆的。我还是先吃点这玩意儿吧，这个看着就很诱人啊，满满的肉松。它每一个甜点上面还都写热量，还要写你要运动多长时间。我这些个得运动1个点吧。巧克力瑞士卷儿，老郭，咱们家有8个瑞士卷，我能吃几个？你把那8个和那个塑料盒子一块吃下去。这个巧克力酱好苦啊，得劲儿。哦，他们家的蛋糕都好好吃啊！你咋还连吃带拿的呢？我跟你说，我们吃着吃着，那蛋糕又上新口味了。给你们看一眼，这就是那个网红大泳池，130米长，好像上幼儿园一样，跟老师走。第二天真不错呀！拿工具对2个成人，铲子。哇，这个还是很亮，好透亮啊，画的特别细。漂亮。对呀。拿走，把这个捡起来。不会变成捡垃圾的吧？就是。哎，这玩意儿你揣兜里带走得了呗，你兜里多轻，这玩意儿留着干什么？哎，他们特意装的沙子，倒是带走啊，我真服了。你捡的贝壳啊，好看。雀子，这草能吃吗？这海草这能吃吗？你到这儿来你都想着吃，这能吃啊？能吃。捡不着别的。这有一个好看的，给媳妇夹回去。大海螺，买大还送小。对，这边好多东西。我再给你找2个。呦！哎呀，我屁股，看见没？它在动，看见没？它动了，它爬了。走喽。这个好看，彩色的。啊，这个也是好看。对呀，你开心一点。开心一点啊。丰富吧？丰富。没事的啊，媳妇。没事的，回吧。11点04，回房间，媳妇儿又得吃艾乐维和钙片了，就这么大一颗，老难咽了。媳妇儿，他们说凉水更好咽，然后不能仰头，他们说要低着头咽好咽。哎呀，还是太大了，就不能做小一点啊？就是，走吧。没事的，媳妇儿，辛苦了。再过几个月生下来就好了。你这样穿真的像游泳教练。我是你的教练。11点25，陪媳妇儿下来游泳。小心啊，慢慢来啊！你怎么能自由泳啊？不行，你仰泳2下得了，媳妇儿。哦，游一游好舒服了，站在这里背都挺直了。太不容易了，我不累啊。就是泡游泳圈舒服。这个泡水更得劲啊。对，这个泡水很舒服。给我来一杯鸡尾酒。12点10了，回房间点吃的去。冲个澡，给媳妇儿点饭。抹油时间到，哇！里面像有很多水似的，里面就是有很多水，别和，又晕船了。抹完油还得抹一层霜，看看都有啥吃。2位，我要等多久啊？没有了，谢谢哦。饭可算来了。凉菜盘子是凉的，热菜盘子是热的，好专业。来饭喽！看我的小汉堡，上面好多芝士哎，好香哦！肉饼还爆汁哎。
这手条还脆呢。夫妻肺片里面都是什么？肺片吗？这是肺片吗？不知道哎。牛肉不辣，好好吃，甜甜的。这个很下饭了不？这一盘红烧肉好诱人啊，五花三层的，甜口的，5星级酒店味道，而且还不是很肥，太香了。不能忘了馋丫头馋小子们，来一口来一口来。哎，我一口没吃哎。给你吃。媳妇儿休息了，我领你们去健身房溜达一下。坡度拉满，外面就是海景，还不错啊。快5点了，媳妇儿睡个午觉，睡到这个点儿，又得吃口服液了。喝吧，喝铁锈了。哎呦，怀孕了，干啥都不能着急，慢慢来。干嘛呢？这酒店属于什么装修？你看往这一坐，你说这。拍照了啊！1、2、3，一家3口吹吹海风，散散步，溜达一会儿，陪媳妇儿喝下午茶去。你干嘛？你在干嘛？这什么表情？干杯！今日度假汇报完毕。